三更有梦书当枕，千里怀人月在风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深夜读书，每晚陪伴你。古语有言，择友不善，后患无穷。可见交友这件事对每个人的影响有多深。有些人待人真诚，做事认真，和他们待久了，自己也会变得更加优秀。反之，有些人心术不正，居心不良，受其影响，自己也会变得更加消极。人生很长，没必要和不重要的人纠缠。今天叶安将和大家分享的是，心术不正的人最喜欢说这句话。活到老，学到老，在做人这个方面，永远有学不完的东西。人生就像是一本忏悔录，要不断地记录自己，纠正自己，最后成就自己。这虽然是一个很漫长的路程，却值得每一个人去践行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有很多形形色色的人，有真诚，也有虚伪，有至死不渝，也有忘恩负义。但是，还好我们还有一颗良善的本心。人应该像一盏明灯，永远给别人指明道路。但是也别忘了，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心术不正的人身上有三个特征，趁早和他绝交吧。心机很深，投机取巧，常常想从别人身上获利。世界上有两种东西难以直视，一个是太阳，一个是人心。人性是经不起考验的，所以才会在心里设起城府。人有心机本身不是一件坏事，但是有些人总喜欢把心机用在不好的地方，投机取巧，挑拨离间，想用自己的小聪明从别人身上获利。这种损人利己的心机，恰恰是心术不正的表现。就像寓言故事《狐狸分面包》讲述的那样，两只猴子因为一块面包如何均分而吵得不可开交。此时狐狸走过来假意帮忙，他先将面包分成一大一小两块，引得两只猴子不满意，于是便借此将其中一块大的再次切割，一部分放进自己嘴里，一部分用来对比。就这样，面包永远一大一小，猴子永远不满意，狐狸就能一直切一直吃，直到最后面包终于被他这样一点一点吃完了，两只猴子才开始后悔莫及。现实生活中，那些心术不正的人不正是故事里的狐狸吗？他们表面上看去是在帮你，实际上背地里却把你包得皮干肉尽，而且常常是以你难以觉察的方式将你玩弄于股掌中。俗话说得好，明枪易躲，暗箭难防，像这样在背后捅刀子的人，带来的伤害往往会更大。对于这样的人，还是离远一些比较好，以防不知道什么时候自己就被他给算计了。招摇过市，喜欢揭人短处，张扬别人的丑事。看选秀节目《这就是街舞》的时候，有个选手曾是舞王，头衔和名号很多，一上场也是自信满满的样子，但最后还是被淘汰了。他直言不讳地说，刚晋级的选手跳得没他好，坚持要和人家斗舞，对决了两轮都没留下来，他还不服输，又拿自己是舞王说事，还说晋级的选手跳得太差劲，一点都不专业。从他要求对决开始，观众席里就一直有不满的声音，觉得他狂妄，就算自己没被选上也不能攻击别人。其实他的实力还是有的，但和晋级选手相比确实差了点，所以导师让他出局了。在离场的采访中，他更是出言不逊，说导师没眼光，说其他选手跳的都不如他好，不仅对导师不尊重，还侮辱了这么多参赛选手，暴露出来的不只是没教养，还有情商低、自大和张狂。他这话一说出来，就被网友喷成了筛子，更有网友表示，就算他跳得好，也不会把毛巾给他这种人。你觉得自己实力强大，自信一点也是好的，但是不能目中无人，为了抬高自己而把别人踩下去。这样的人即使短暂获胜，
也不长久，因为不得人心。很多人都喜欢贬低别人，总以为这样就能凸显自己的高明或者独特，但还真不是这么回事。贬低别人就是把双刃剑，在把别人踩下去的同时，你自己的形象并没有高大到哪里去，反倒让人觉得你胜之不武，而且没有教养，对你的好感反倒一落千丈。有个同事仗着自己学历高，谁都看不上，动辄就是一番贬低，谁谁谁就是专科毕业，能力不行，谁谁谁学历这么低，升职这么快，就是靠着家里关系硬。总之在他眼里，谁都不如他学历高，能力强。但问题是，工作这几年来，他就没有拿出像样的成果，还老是拖别人后腿，谁都不愿跟他一起工作。这样喜欢贬低别人，抬高自己的人，我们身边都会有。别看他们一副自信心满满，高高在上的样子，但其实他们才是最自卑的。心理学家就说，通过否定他人的某种优点，我们才能让自己在这种优点上显得独特。也就是说，贬低别人才能让我们自我感觉良好，找到存在感。他们正是因为不自信，所以才表现得过了头。人在社会上立足，凡事都要留有余地，不要把事情做绝。很多事情心里明白就好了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没有必要硬抓着别人的丑事不放，这对谁都没有好处。心术不正的人永远是抬高自己，贬低别人，总是喜欢在公众场合张扬别人的丑事，恨不得全世界都知道自己比别人优秀。殊不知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那些被你嘲笑的人，总有一天会让你后悔都来不及。所以把快乐建立在别人的痛苦之上的人，根本不配做朋友。两面人，表面一套，背后做一套，虚情假意。有一种人，表面百般奉承，各种说你的好话，一旦遇到利益关系，暗地里却无情地咒骂你，看着正直如君子，却很少人知道他们虚伪的一面。这样的人我们称之为两面人。这种心口不一、唯利是图、喜欢玩阴招的人不值得深交。还记得去年的热播剧《隐秘的角落》吗？里面的张东升表面上看起来只是一个文质彬彬的老师，为了爱情他背井离乡，主动融进老婆的世界里，听着艰涩难懂的方言，吃着不合口味的饭菜。面对学生他温和可亲，会认真批改每一份作业，即使是再简单的问题都会耐着性子去解答。所以在外人眼里，张东升就是一个有情有义、值得托付的好人。可谁都猜不到，就是这样一个大好人，却义无反顾地举起屠刀，生生杀死了自己的岳父、岳母和妻子。他那隐藏着的阴险、凶恶，更是令人不寒而栗。还记得谢娜曾发过一条微博，不怕别人在背后捅我一刀，就怕回头看到背后捅我刀的人是我用心对待的人。深以为然。在人际交往中，我们最怕的不是那些光明正大跟你闹不和的人，最怕那种两面三刀、表里不一、笑里藏刀的人。俗语说，画猫画虎难画骨，知人知面不知心。和一个看不到真心的人相处，无异于在身边放了一颗定时炸弹，早晚有一天会把自己伤得体无完肤。人都是有缺点的，这很正常，但是有些东西我们要用理智去看待。那些喜欢在人前笑、背后捅刀子的人，早晚有一天会成为你的敌人，所以面对这种人还是趁早绝交吧。人生际遇，人生很宝贵，交友需谨慎。不管是面对陌生人还是熟人，我们都应该保持一份警惕，毕竟朋友是一辈子的事情。如果和心术不正的人做朋友，早晚会出事情，特别是遇到上面三种特征的人，就要开始注意了。与朋友们共勉。今天分享到这里，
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分享给身边的人，让我们一起在阅读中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最后，在 YouTube 和 Facebook 上都能找到深夜读书哦。也期待与你的互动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